女儿开次空调，婆婆甩来几巴掌，一句赔钱货彻底激怒丈夫。南方的盛夏，空气粘稠的像是凝固的蜂蜜，裹挟着知了撕心裂肺的鸣叫，沉沉地压在赣西这个小村落的上空。火车转汽车，再拖着笨重的行李走过一段被烈日晒得发白的乡间土路。我和丈夫沉默带着女儿小雨，终于站在了那扇熟悉的漆皮有些剥落的木门前。几年了，细细算来，自从小雨出生后，我们竟有整整4年没有回来了。沉默工作忙得脚不沾地，我则全心照顾体弱多病的小雨，长途跋涉的艰辛以及对女儿水土不服的担忧，让回乡的计划一推再推，直到今年，小雨的身体明显壮实了些，沉默也终于挤出了一个短暂的假期，我们才踏上了这趟归途。爸妈，我们回来了。沉默的声音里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激动和疲惫，敲响了门，门吱呀一声开了，婆婆那张刻着岁月痕迹的脸露了出来，看到我们，她先是一愣，随即脸上绽开笑容，但那笑容很快在扫过小雨时微微收敛，变得有些复杂。她侧身让我们进去，回来了就好，回来了就好，快进来，外头热。公公闻声也从里屋出来，沉默地接过沉默手里最重的箱子，脸上是憨厚的笑。累了吧？快歇歇。老家的一切似乎都没变，昏暗的堂屋，老旧的家具，空气中弥漫着淡淡的柴火和煤石混合的味道。唯一变化的是婆婆鬓边更多的白发和公公愈发佝偻的背。小雨怯生生地躲在我腿后，好奇地打量着这个陌生的环境。这个他只在电话里听过声音的奶奶和爷爷。舟车劳顿，加上天气炎热，小雨的小脸很快就热得通红，鼻尖沁出细密的汗珠。她小声地在我耳边说：妈妈，好热，我想吹风扇。婆婆正在张罗着倒水，听见了随口道：心静自然凉，小孩子家家的，哪那么怕热，扇子扇扇就好了。她指了指墙角那把边缘有些破损的蒲扇，我笑了笑，没说什么，拿起蒲扇给小雨轻轻扇着，但闷热的风扇过来，似乎也带不走那无处不在的燥热。沉默心疼女儿，开口道：妈，这几年夏天越来越热了，要不把空调打开吧，就开一会儿，让孩子凉快凉快，也去潮气。他指了指堂屋墙上那台看起来有些年头的壁挂式空调，那是我们几年前寄钱回来让装的，就是怕他们二老夏天难熬。婆婆的眉头极不可见地蹙了一下，开什么空调，费电得很，那电表嗖嗖地转，钱就像水一样流走了。我们平时都不舍得开，吹电扇就挺好。语气里是毫不掩饰的节俭，或者说是某种根深蒂固的固执。沉默还想再说点什么，我轻轻拉了他一下，摇了摇头，刚回来，没必要为这点小事起争执。沉默叹了口气，没再坚持，只是拿起扇子更用力地给小雨扇风。下午，公公和沉默去村里相熟的人家打招呼，我则在厨房帮着婆婆准备晚饭。厨房里更是热得像蒸笼，灶堂里的火苗舔着锅底，也烤得人脸颊发烫。婆婆熟练地忙活着，汗水沿着她的额角滑落，我让她去歇歇，她不肯。习惯了，没事。我心里惦记着小雨，那孩子最怕热，刚才就热得没什么精神。趁婆婆去后院摘菜的功夫，我赶紧洗了手，跑到堂屋。只见小雨一个人趴在桌子上，小脸贴着冰凉的桌面，头发都被汗水濡湿了，粘在额头上，一副蔫蔫的样子，看着就让人心疼。小雨是不是热得难受？我摸摸她的额头，有点烫。妈妈，我好热，头晕。女儿的声音带着哭腔，看着孩子难受的样子，我心一横。电费固然重要，但孩子的身体更重要。我记得沉默说过空调遥控器放在电视机下面的抽屉里，我快步走过去，找出遥控器，对着空调按下了开关。滴的一声，空调室外机开始运转，发出嗡嗡的响声。
很快，清凉的风就从出风口缓缓送了出来。小雨，快到出风口下面站一会儿，凉快凉快，别正对着吹啊。我叮嘱道。小雨欢呼一声，跑到凉风下，张开手臂，小脸上终于露出了笑容。好凉快呀，谢谢妈妈。我也松了口气，想着让女儿吹10分钟就关掉，应该不至于让婆婆太生气。看她凉快些了，我赶紧又回到厨房帮忙，心里还盘算着怎么跟婆婆解释。然而，我还是低估了婆婆对电费的敏感程度，也低估了她某些观念的顽固。大概过了不到5分钟，我正在灶台边洗菜，就听到堂屋里传来婆婆一声尖锐的惊呼：谁把空调打开了？哎呦喂，这得费多少电啊！造孽啊！我心里咯噔一下，暗道不好，赶紧擦擦手跑出去。只见婆婆站在堂屋中间，盯着正在送风的空调，脸上是又惊又怒的表情，仿佛那不是空调，而是一个正在疯狂吞钱的怪物。而小雨被奶奶这突如其来的厉喝吓傻了，呆呆地站在空调下方，小脸煞白，连刚才因为凉爽而浮现的红晕都褪去了。妈，是我开的，我看孩子热得实在难受。我连忙上前解释，可婆婆根本听不进去，她的全部注意力都集中在了小雨身上，或者更准确地说，集中在了浪费电这个行为以及执行这个行为的小雨身上。她猛地转头，目光像刀子一样剜向小雨，几步冲过去，手指几乎戳到小雨的鼻尖。是不是你啊？是不是你非要开的？你个败家玩意儿，你知道电多贵吗？啊！小雨被吓得浑身一抖，哇的一声就哭了出来，一边哭一边摇头。不是我，是妈妈，还敢顶嘴，小小年纪就学会享受，学会浪费了。谁教你的？婆婆的情绪完全失控了，她常年劳作，粗糙不堪的手扬起来，带着风声，啪的一声，狠狠扇在了小雨稚嫩的脸上。那一巴掌清脆又刺耳，把我整个人都打懵了。小雨被打得踉跄了一下，捂着脸，哭声瞬间噎住了，只剩下惊恐的、不敢置信的抽噎，脸上迅速浮现出一个清晰的巴掌印。妈，你干什么？我尖叫着冲过去，想把女儿护在怀里，可婆婆的怒火显然没有发泄完，她一把推开我，第二巴掌又朝着小雨甩了过去。我让你开，我让你享受，你个赔钱货，真当自己是什么金贵小姐了？吹风扇委屈你了，我们家没这个福分供你这么享福，你不配。赔钱货3个字像一把淬了毒的冰锥，狠狠扎进了我的心脏，也彻底点燃了随后赶到的站在门口的那个男人的怒火。陈默和公公刚好回来，走到门口，将这一幕女儿脸上的巴掌印、婆婆狰狞的表情，还有那句恶毒无比的赔钱货尽收眼底。时间仿佛凝固了1秒，我看见陈默脸上的笑容瞬间僵死，然后像冰块一样碎裂，被一种我从未见过的极度震惊和暴怒的神情所取代。他的眼睛刹那间就红了，额头上青筋暴起，手里的烟酒礼品啪嗒一声掉在地上。你干什么？一声怒吼，如同困兽的咆哮，震得整个堂屋仿佛都抖了一下。陈默像一头被触了逆鳞的狮子，几步就跨了进来，速度快得惊人。他一把将完全吓傻，连哭都忘了的小雨紧紧抱进怀里，用身体隔开了婆婆。婆婆被儿子这突如其来的爆发和骇人的气势惊得愣住了，扬起的第3巴掌僵在半空。她大概从未见过儿子如此模样，一时之间竟有些反应不过来，下意识地重复着他浪费电，我教训他，教训你，用巴掌教训你，骂他赔钱货。沉默的声音因为极致的愤怒而颤抖，他指着小雨脸上那清晰的指印，眼睛死死盯着自己的母亲。妈，你看清楚，这是你孙女，亲孙女，4年没见，你第一次见她就打她，还骂她这种话。婆婆似乎被儿子的质问激起了某种执拗，
尤其是看到陈默如此护着孩子，他那种儿子被媳妇孙女抢走了的潜意识怨气可能也冒了头，竟梗着脖子道：打怎么了？女孩子家家的，这么娇气，这么小就学会败家，不管教还得了，本来就是个赔钱货，说错了吗？以后还不是别人家的人，为了他开空调浪费那么多电，值得吗？他配吗？他配。陈默几乎是嘶吼着打断他，声音里充满了不容置疑的决绝。我告诉你，在我这，我女儿就是最金贵的，别说开空调，她就是要天上的星星，只要我能，我也给她摘下来。赔钱货，谁敢再说我女儿一句赔钱货，别怪我翻脸不认人。他深吸一口气，目光如炬，扫过目瞪口呆的父母，一字一句掷地有声：电费很贵是吧？好，从今天起，你们二老的电费我全包了，一年四季空调随便开。但是他语气猛地一沉，谁再动我女儿一根手指头，再敢用那种词骂她，别怪我把话撂这儿，这个家我们以后就不回了。死一般的寂静，空调还在呜呜地送着冷风，堂屋里的温度已经降了下来，甚至让人觉得有些冷飕飕的。婆婆彻底惊呆了，张着嘴看着眼前这个完全陌生的，为了妻女对她怒目而视，说出如此决绝话语的儿子，脸上的愤怒变成了错愕，然后是难以置信，最后一点点染上了灰败和受伤。她可能永远无法理解自己含辛茹苦养大的儿子怎么会为了一个不值钱的孙女如此顶撞，甚至威胁自己。公公在一旁重重叹了口气，蹲下身摸出旱烟袋，手有些抖，却半天没点着。他想打圆场，嘴唇活动了几下，却最终什么也没说出来。他能说什么呢？老气的观念确实陈旧的可怕，而儿子的爆发虽然激烈，却也在情理之中。被爸爸紧紧抱在怀里的小雨感受到了父亲全身肌肉的紧绷和那巨大的怒火，终于哇的一声彻底哭了出来。小小的身体抖得像秋风中的落叶，把脸深深埋进爸爸的脖颈里，泪水瞬间打湿了沉默的衣领。不怕，不怕，爸爸在，爸爸在。沉默立刻收敛了那骇人的怒气，轻轻拍着女儿的背，声音变得无比轻柔。那瞬间的转变更凸显了女儿在他心中无可替代的地位。他看也没再看母亲一眼，抱着女儿，拉着我的手，径直走向我们以前住的房间。我们回屋，砰的一声，房门被关上，也像一道无形的屏障，将所有的冲突、震惊和难以调和的观点隔在了外面。房间里，沉默紧紧抱着女儿，不停地安抚她。我打来冷水，用毛巾轻轻敷在女儿红肿的小脸上，心像是被一只大手紧紧攥住，又疼又涩。我理解婆婆的节俭，却无法接受她将这种节俭扭曲成对孙女的苛待和言语上的恶毒伤害。我更心疼我的丈夫，他此刻内心承受的痛苦和撕裂，恐怕远比我们更深。那是生养他的母亲和他视若生命的女儿。这场冲突对他而言无异于一场凌迟。门外传来婆婆压抑的、委屈的哭声和公公低低的劝慰声。门内，女儿在我们轻柔的安抚下渐渐止住了哭泣，抽噎着睡着了，脸上还挂着泪痕。睡梦中偶尔还会惊悸一下，沉默就那样一直抱着她，一动不动，眼神望着窗外沉沉的夜色，复杂而痛苦。那一夜注定无眠。接下来的2天，家里的气氛降到了冰点。婆婆躲着我们，几乎不出她的房门，吃饭也是公公端进去。公公试图缓和气氛，但收效甚微。沉默的话说得很重，几乎是断绝关系的威胁。这在这个传统的家庭里，无疑是投下了一颗重磅炸弹。我知道，沉默的话虽然重，但并非不孝。他是在用最激烈的方式捍卫他作为父亲的底线，保护他的女儿不再受到这种观念的伤害和精神的打压。他是在用一种近乎残酷的方式试图敲醒母亲那根深蒂固的陈旧思想。
离原定返程的日子还有1天时，事情发生了转机。晚饭后，公公把陈默叫到了屋外。过了很久，陈默才回来，眼圈有些红。他沉默地坐了一会儿，然后对我说：爸刚才跟我说了很多。他说妈，其实知道错了，就是拉不下脸来道歉。他这2天没怎么吃饭，偷偷哭了好几回。爸说他们那一代人很多都是这种想法过来的，穷怕了，也愚昧惯了，让他一下子改过来很难。但爸说他从来没觉得小雨是赔钱货，他很喜欢这个孙女。他顿了顿，声音有些沙哑。爸说妈答应以后不会再那样了，让我们别真不回来了。我心里五味杂陈，或许这就是传统中国家庭解决问题的方式，没有直接的道歉，通过中间人传达歉意和保证，留下一个彼此都能下的台阶。第2天早上，我们准备出发去车站，婆婆终于从房间里出来了，眼睛肿着，不敢看我们，更不敢看小雨。她默默地把一大包自己种的干菜、腌的咸蛋塞进我们的行李里。就在我们快要出门的时候，她突然快步走到小雨面前，塞给她一个皱巴巴的红包，然后迅速转身，声音极小又极快地说了一句：路上买点吃的，然后就再没有别的话，没有道歉，没有亲昵。但那一刻，我看着那个背影，听着那句别扭的带着浓重口音的关心，忽然间所有的愤怒和委屈似乎找到了一丝宣泄的出口。对于这样一个固执了一辈子、观念陈旧的老人来说，这或许就是他所能做到的最大程度的低头和示好了。小雨抬头看看我，又看看爸爸。沉默深吸一口气，摸了摸女儿的头，对母亲的背影低声说了句：妈，我们走了，你们保重身体。回程的路上，车厢摇摇晃晃，小雨脸上的指印已经淡去，她玩累了，靠在爸爸怀里睡着了。沉默看着窗外飞驰而过的风景，久久沉默，还在想妈的事。我轻声问，他回过头，握住我的手，叹了口气，心里堵得慌。一方面气他那么对小雨，一方面又毕竟是我妈，话说得那么重，心里也不好受。我明白，我靠在他肩上，但你说的做的都没错，有些底线必须守住，不然受伤的就是小雨。他点点头，低头看着女儿恬静的睡颜，目光变得无比柔和。我只是想让她知道，我的女儿是这世上最珍贵的宝贝，值得所有最好的东西，绝不是什么赔钱货，谁都不能轻视她，哪怕是我的父母也不行。窗外阳光炽烈，但车厢内的空调温度适宜。我知道，横亘在2代人之间的那堵观念的后墙，不可能因为一次激烈的冲突就彻底坍塌，但至少我们为之抗争过，为之划清了界限。那一巴掌和那句赔钱货带来的伤害，可能需要很长时间才能在小雨心里完全淡去，但至少爸爸毫不犹豫、奋不顾身的保护，会成为他幼小心灵里最坚实的盾牌，让他知道他的价值从不因别人的偏见而折损。而家这个概念有时很温暖，有时却很复杂，它承载着爱和牵挂，也交织着代沟，观念的碰撞甚至伤害。或许真正的亲情不仅仅有顺遂和欢愉，也包含着在这种碰撞之后那艰难而笨拙的试图彼此靠近的努力，以及那份虽然说不出口却始终存在的血浓于水的羁绊。火车轰鸣向前，带着我们离开这片充满纠结的土地，也带着对未来的思考，缓缓驶向属于我们3个人的那个小而坚定的家。